Hello， 大家好，今天是8月27号，美股盘前行情快报，我是阿哲，我们又再次见面了。上期视频阿哲所讲的底背离再次生效了，这已经是今年5月份以来的第3次有效，所以这个方法大家一定要多听多学。英伟达在盘后大涨，财报大超预期 ，Meta 也出现了低位左侧布局的一个机会。现在的美股确认止跌了吗？我们来到今天的行情图版。那么首先我们看到本期视频的行情目录，今天是市场观察纳斯达克指数第363期的视频。那么阿哲会通过以下的3个部分讲解本期视频美股的盘前观点。第一部分我们还是会接着上期视频所讲的纳斯达克指数背离和缺口的一个状况进行一个继续的分析，目前的背离和缺口还能够给到我们什么信息，以及当下最新的一个观点。而第二和第三是我们会看到的个股方面，阿哲会讲到特斯拉、英伟达、比特币、以太坊、Huawei、谷歌、微软、Coin、Circle、礼来、AMD、英特尔、APP、SOXL、Meta、AQB、台积电、PLTR、美光、亚马逊、AOI、LITE 以及 MBIS 等以上个股。希望今天视频依旧能够帮助到您。如果您是新同学，首次观看阿哲视频，那么阿哲有一个温馨提醒需要先告知您。在视频当中的目录，您会看到比较多的一个组成部分，所以视频时长一般会偏长一些。当然，阿哲知道不是每一部分您都感兴趣，所有的去完整观看，所以也把每一部分都列了一个时间轴，大家点击对应时间轴就可以看到您最想要优先观看的那一部分内容。不过第一部分最好是不要跳过，我们可以先了解市场的一个环境。那么现在我们来到今天的第一部分，有关于指数的一个分析。我们还是看到之前所讲的一个指数背离。那么刚才我们所讲的市场在5月份以来其实发生了3次比较明显的一个背离，一次是在前期的高点的地方，是吧？最近发生了一个价格一个新高一个没有新高，上方是纳斯达克指数，它其实目前为止还没有打破我们在前期的高点，今年还没有创新高，今年在5月之后它其实还没有创新高。那么像标普是已经在之前这波上市创新高了，这种一个新高一个没有新高的状况就是指数的顶背离。另外一个是我们会发现纳斯达克指数这波下跌是把之前这个低点给击穿了的，所以这个是破位。而你会发现标普当时这个地方是没有去跌破前期的低点，这种一个跌破一个没跌破，这种叫做一个底背离。当然了，对应这种状况，我们不是说顶背离一出现直接去卖股票，或者说底背离出现直接去抄底，希望它有一定胜率，但是这个有点激进。我们很多时候会要求出现底背离的时候出现强烈的看涨的仿包阳线，去认为它会转为多头，会止跌上涨。而如果出现顶背离出现之后，最好有强力的顶分型或者说运线下破这种状况，去看市场的一个下跌回调。所以这是我们的一个佐证的一个方式。那目前的市场也有一个背离，它不是对于前低前高，而是对于关键性的跳空大阳线和缺口。你会发现对于前期这个缺口，纳斯达克指数已经完全填补了，只是还没有跌破。而下方的标普它其实是还没有去触及到这个缺口，所以这种其实下跌两者之间也有一定的力度的背离，那么这也是一种底背离。所以我们在上期的观点就是底背离出现，而后市场只要有止跌的强阳产生，那么就说明市场跟之前这里一样要出现低点了。那么当前这个强阳期还没有出现的，只是因为空间时间到了，所以我们在盘前广播当中，阿哲是连续提醒本周要注意这个低点的机会。在昨天盘前甚至也讲到，如果您是比较激进的，或者说允许后续继续下跌继续加仓的，在昨天盘前期已经可以在这个10日线的地方去买进。而如果右侧还是建议去等待类似于这种强势的仿包阳线的产生，而目前还没有，所以右侧确定性买点并没有出现，左侧可以直接去买。当然买的一个前提，或者说未来买了之后继续下跌加仓的前提是标普的缺口不能被填补，因为被填补就说明背离没了，那背离没了，你买入的一个逻辑就不存在了，最好就减仓甚至止损不过当前还存在，所以左侧当前依旧可以买，而右侧最好是等待一个明确的强势的实体阳线出现，而如果按今天盘前来看是有概率今天产生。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到下一部分是关于市场的缺口。那当前我们所看的就是市场的一个缺口方面，那么我们会看到其实当下的缺口如果作为支撑，它其实底下还是有比较多的一个多方占领的一个优势，这些其实都是未来的一个支撑，但我们不太希望它跌破了
当前这个支撑，因为一旦跌破底下，它其实这个空间是比较大的，所以如果以缺口作为支撑，跌破一个缺口可能会往下寻找另外一个缺口的这种看法。那其实当下最好是不要去跌破这个缺口，也就是说，如果市场真的是要保持一个后续有机会继续新高强劲的走势态度，那么下半年依旧要有一个不错的行情，那其实最好还是不要破这个缺口，保持底背离，标普不要填补缺口，而后出现强势阳线，那么直接看前高新高，阿哲是认为没有问题的。那么最为麻烦的，对于多方来讲最不好的一种情况就是，可能目前这里确实因为底背离而后缺口支撑出现上涨，但上方刚好又有一个空方的一个压力，空方的缺口产生时，如果多方很强，其实不会影响，但如果多方不强，其实这种缺口一旦填补，或者说一旦来到这附近，它其实很容易引发一些高点的。所以每一个跳空向下的缺口都容易产生压力，每一个跳空向上的缺口容易产生支撑，所以价格跌到支撑往上，它不能够去强烈的突破压力，将会产生是一个支撑只是弱反弹，后续再跌破支撑的可能性将会大大增加。所以我们希望的是它不破底下支撑是第一步，而后它的反弹要强是第二步。怎么强？快速把这个缺口给填补，实体阳线站上，而后不去实体阴线跌破底下的缺口。如果这里只是小反弹，那么它的概率就是不能碰到上方缺口，或者说不能填补上方缺口，而后会在后续出现阴线把下方缺口给跌破。那么就要小心最坏的一个情况，对于多方来讲，要么就把本次抄底仓位止损，这里可能不是回调低点，要么直接清掉了，或者说减仓了。那么要小心的是，它可能会往下去跌破这个低点，这是一个最不好的一种情况。所以通过当下的支撑和压力，我们要去分辨未来的情况，一旦不对，立刻要走。而当市场能够快速回补，那么未来我们可以选择继续的去做加仓。所以目前是左侧仓位，右侧可以等待明显的强势阳线，然后如果快速反包缺口，那么后续依旧可以找右侧回踩的买点。那么以上就是我们的第一部分和第二部分，也是我们上期所延续的一个判断，希望对您能够有所帮助。如果是老同学听到这里，不要忘记为阿哲视频照常点上您宝贵的小红心，感谢您照常的一个支持阿哲的创作。如果您是新同学，也希望大家可以在观看视频之余，如果有所收获，也能够点击视频底下的订阅按钮，在点击之后会显示已订阅。那么未来我们可以持续学习技术分析和研究美股行情。当然了，如果您是我们的订阅粉丝同学，那其实阿哲对于新同学也会有每天的盘前广播提供。所以如果您想要看到阿哲的每天盘前，都可以在订阅阿哲频道之后，在右上角的弹窗小卡片当中找到阿哲的助教，跟他说一声您是新同学，您想要看到阿哲的每天盘前，那么他会告诉您这一个图片，这个文字什么时候在哪里可以获得，在哪里可以每天看到。只要美股开盘，阿哲就会写到这些盘前信息，会比阿哲视频呢可能更加提前，并且每天更新。接下来我们来到今天的第二部分，有关于个股解析。第一部分会讲到第一只标的是特斯拉。特斯拉的行情走势其实延续这个反弹还是很强劲的，价格最近虽然有所回落，但其实还是保持它的一个强烈的态势，因为它其实整体还是一个单边的运行，它甚至连小级别的通道都并没有去有效的跌破。近期呢出现了一个运线下破，但它其实是一个小阳线，所以它还是一个假阳线，所以这种动作它不是很有效的跌破。如果今天快速又站回来，其实这个都没什么问题，而且它这里除了有一个小通道，它还有一个支撑在这里，所以不能够通过近期的略微运线下破而觉得它的反弹终结，至少当前还没有这种迹象。我们来看到特斯拉目前的一个趋势状况，我们当前所看的是特斯拉的一个日线图表，其实目前特斯拉还是维持的是一个反弹的判定，因为很明显它是持续的黄色飘带，有了一个反弹龙门线形成中期高点，再往下形成长时间的黄色飘带，所以很明显它的高点是在降低的，低点也在降低，所以它是一个下降的通道，下降的一个趋势。那么这一个行情它其实就是一个下降超跌之后破位之后的一个反抽，反抽过程当中是对于缺口的一个回补，因为我们说缺口是有一个引力的作用，所以当前是一个向下跳空缺口的一个回补。那回补向下跳空缺口，它会引发空方的入场，空方的进场，所以缺口一旦是向下跳空回补时，容易有高点在其中形成。所以目前从空间来讲，它其实已经完成了第一个目标是飘带，第二个目标是缺口，第二个目标其实接近完成，就差一点点。当前的回落它还没有去跌破之前我们所讲的这种小通道，另外一个就是它的一个飘带
转为了一个小级别中短线的紫色飘带，它不代表大周期通道会被突破，不代表大趋势会反转，但是小的一个级别趋势已经是走为多方，所以这里可以看到它如果有一个回踩，而后再次回归运线之上，那这里其实可以构成一个买入点。这个买点的第一目标是缺口的完全回补，第一个目标是我们的一个龙门线它去触及，所以这两个目标分别一个是这根 K 线它的一个低点 372.9， 另外一个是龙门线是在 395.625。 从周线来看，它已经靠近了我们所看到的这一个周线的黄色飘带，所以大的方向大的趋势还是向下的，只是刚好跌到了中期的支撑，引发反弹。所以这个反弹它是否能会变成大周期的一个反转，我们希望的是它不只是一个飘带中线的触及，而是能够突破。像前期突破飘带周线上，它并没有成功站稳，是吧？突破1周突破2周就衰竭上回来，就跌回来了，所以这种是失败的。我们希望它如果要反转，必须要突破1次2次之后回踩不破往上走，这样特斯拉才有机会是再一次触及龙门线之后中期反转，是吧？像之前这个地方第一波对飘带的上行有压力，这依旧是反弹。第二次突破飘带之后，第二次回踩飘带变紫色，这是周线的紫色，才有机会走出更不错的行情。所以当前只是第一阶段，所以第一阶段你是赚了多少没有太多关系，因为它其实往往不是最大的行情，你能够拿一半是吧？拿1/3都没问题，有赚就行。接下来关注的是它这波反弹走出来的一个波段能不能去突破周线的一个飘带。接下来我们看到下一只标的是我们的一个英伟达。从英伟达一个行情来看，目前是接近9转啊。不过英伟达之前这一波是比指数强的，目前这种下跌有点偏弱了一些，而市场的一个走势到了一个第7转，而很明显指数目前的9转应该是被打断的，因为指数它已经开始收盘价比4天前高了，而我们的一个英伟达是还没有的。不过今天如果能够维持盘后的这种上涨，它出现运线上破，那其实这个8号 K 线也不会出来，因为它的1、2、3、4天前收盘价，它今天只要能够运线上破，基本上它的9转也会消失，那样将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迹象。价格一波上涨回调，也是回补了2个缺口，那么并没有有效跌破。那么这里如果能够运线上破，就说明补完缺口之后，它确实收集了多方的一个筹码，选择继续的一个上涨。下一个目标就是把前方这个压力给突破，所以这里依旧可以认为是一个上涨回调，寻找运线上破的一个买点。不过今天如果是冲高回落，就再等等。今天最好是能够收盘站上，确实实体足够强劲的阳线，那么可以作为一个买点。当然今天这种买会相对偏右侧追涨，如果有更好的选择，也可以选择其他个股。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到它的一个日线趋势状况。我们可以看到英伟达它的一个走势是略微跌破飘带，但是跌破飘带它其实是个允许的一个事件，因为跌破的第一根跌破的第二根，它这还是属于一种无效的跌破，就跟突破飘带突破第一根突破第二根，它其实还在这种地方是容易衰竭，一旦衰竭就说明它不是一个有效的突破，只有价格突破1根2根之后还能加速，这才是一个有效突破。有效突破之后的首次回调，一般来讲是高概率做多机会。我们在盘前的一个广播当中也多次的提醒到，市场英伟达来到这个区间附近其实是要关注的，它是一个回调重要的点，除了缺口之外也是重要空间，所以这里一旦有蓝 K 突破买点，它其实可以算是一个价格上涨回调的第一次止跌买入。当然它这里刚好是有财报，所以会导致这个买点不太好，这盈亏比可能不是太好，但平时我们都可以这么去看。而从周线来看，它其实整体也是一个周线黄 K 周的回调，也踩到了一个飘带，所以整体来讲是属于日线周线都面临支撑，而后有价格反馈，所以像是一个回调的一个买点。当然很多同学可能面临这种英伟达财报，或者说有时候一些个股财报是不知道怎么去应对，其实在个股操作上应对方案是比较少的，很多时候可能我们去规避这种行情的波动，但如果您能够掌握一些期权的手段，比如说期权的双买策略，其实很多时候财报季你是可以用这种双买策略把握到很多的不错的一些稳定的一个盈利的。像左侧是我们 Great 期权老师平时在财报季的时候会去提供的一些双买策略思路，最近在直播间当中也经常会提到。所以如果您对于这方面感兴趣，比如说期权的双买策略究竟怎么在期权究竟怎么在个股财报季去布局的，在订阅20频道之后去找助教去报名参与我们每周的期权课程。对于最近财报发布比较密集的一个时间段，Great老师是对于这种
财报发布时的双买策略是制定了一些比较详细的讲解和教学，希望对您也能够有所帮助。那么只要是今天刚订阅阿哲频道的同学，不管是右上角弹窗小卡片，还是底下我们评论区阿哲所放置的朱老师的联系方式，您点击链接都可以找到主角，可以去报名我们的龟头式的一个期权班，也可以去领取我们的盘前广播。接下来我们来到今天的下一个标的是加密货币方面。加密货币其实当下从日线图上，它其实趋势是倾向于转势，因为你会发现，不管是以太坊还是我们所说的比特币，它的龙门线都被突破了，突破1根2根之后还在往上波动，是吧？而且比特币还是加速的，它突破1根2根还在加速突破，所以这种情况下，虽然当下是黄 K 有逃跑小人，但是它底下已经是分线站上了这个飘带，所以它算是一个日线中短期级别反弹走向强势，甚至是中短线走向反转的一个几率是大增加的。目前是一个目前这里买入有涉及追涨最高的一个嫌疑，但是在这种风险一旦释放之后的下一波回踩，它其实就是一个比较高概率的一个多重支撑下的一个买点，所以可以关注一下。当黄 K 和逃跑小人它的风险释放时，下跌回落时，那么可以关注那里的一个机会。那我们下次可能再看到有可能是在这附近了，那时候我们再去找买点。所以当下我们可以继续关注观望。做多如果之前有操作，那最近这里其实是可以寻找一些短线的离场止盈。当然如果你做中短线布局，那这里其实还算是持股阶段。那么如果还没参与的，那下一次回调到飘带附近，我们再去寻找一个机会。比如说目前的一个以太坊，它的龙门线就在2022.81，像我们这个比特币就在69492.095，其实这附近大概还有一定的回落的一个空间，到时候可以再看。我们来看到今天的第3部分，第一只标的是 Core Wave。当前所看的是 Core Wave 的图表 ，Core Wave 其实也经历了一次往上突破飘带2根，没有出现特别大的一个调整，而后继续往上突破龙门线2根的时候出现了一个衰竭，所以它目前是对于飘带来讲是有效突破，所以飘带转为支撑，龙门线还不能够定义有效，所以它后面跌的时候跌的比较明显破位了。当前呢是一个超跌而后蓝 K。在今天因为受到一些财报影响上，它的一个蓝 K 消失之后，如果出现反包，大概率会反包，那么这个时候就会构成一个买点。但可惜因为波动太大了，所以这一个买点它其实可能盈亏比不好算，它的一个买入偏短线追涨，所以它并没有给到一个特别好的一个反包买入的一个机会，会偏向于追涨，所以这个就看个人是否要去把握了。阿哲一般遇到这种情况下会直接跳过买点，会找更加可能温和的一些机会。当然追涨你可能仓位要降低一些，这个地方是蓝 K 超跌之后的一个买点，当然这个买点应该是高开的，这种情况下其实会比较考验短线的一个心性，这种比较适合短线了。但是我们说过这个地方的回调是可以找机会的，只是它的机会没有给到，但很多个股可能有一个比较好的机会，我们可以继续关注。如果在这里出现买点之后，我们其实就要设好一个防守，如果是高开出现你去买入，一般来讲最好就单根 K 线做止损，没有必要像平时那样子放到这个低点，那止损就太大了。从周线来看 Core Wave 其实问题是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因为它还是在一个低位盘整之后，蓝色 K 线周线也是蓝 K 突破之后的回踩，再次可以看涨启动，所以它整体就是一个盘整阶段，很有概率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底部区间，所以目前这个区间还是 OK 的。它上方的一个龙门线是在93.67，这个可以作为今天盘中的一个压力，因为今天目前开盘如果我维持目前涨幅，开盘其实就差不多在这附近。一旦你发现龙门线过不去，冲高回落，那其实买不买可以等它回调再买也是可以的。下一个我们来看到谷歌，谷歌是前面出现9转下跌，而后出现一个反弹，也有3台柱，但当前围绕这个龙门线一直在震荡盘整，它不是一个很强势的反包走势。昨天出现了一个类似关头阴线当然它这个关头阴它的最高价和开盘价有略微差距，不是完全完美的关头阴，但是也可以，所以这里我们可以等待一个反包阳线再次做加仓。之前这里是蓝 K 消失而后突破，所以我们说这个地方有一个买点，买入之后以332.65是一个9转的止损线，可以作为止损，这是一个参考价格。那么当前就还在这个范围之上，那么依旧认为它是一个9转衰竭加中期支撑龙门线，那么这里如果再有反包阳，继续依旧看涨。如果往下跌破，那其实没有反包阳，那就不再加仓，而是进行止损。所以332.65是目前9转的止损线，而龙门线支撑是在337.75，目前是不断的回踩，就看它是支撑更强，还是黄带压力下空方更强。周线的当前回调力度其实是在逐周减弱，周
K 线的一个实体在减弱，本周其实也不是说很大的一个波动所以整体是大阳线小阴线，目前这里更加倾向于还有上涨所以整体周线来讲还是 OK 的，所以这里依旧可以去关注它的加仓买点。下一个我们来看到微软它就依旧是买入的一个信号所以我们最近在这个盘前广播当中，微软其实也是讲到它有蓝 K 有销售反包所以构成一个买点。买入之后当下对于前方缺口也是会突破的所以这里依旧是看涨，看一个趋势继续往上延续，至少到左高附近，而后去看能不能突破左高。如果不能突破，不能有效，那么就要注意了，它可能是一个衰竭阶段。因为之前我们有讲这里是可能走的一个小三烂，而后这里有机会再走一个新高的五烂，那么五如果走得弱，那就要小心它的一个中期回调，可能是黄色飘带的一个回调所以这里是一个短线看一个新高。那目前其实就是买入之后，你要把止损放在前面的蓝 K 低点是可以的，475.4，所以当下整体没有太多问题，还属于一个稳定向上爬升。下一个来看到 Coin 就是龙门线这里受到阻碍，有钻石的风险信号，这是一个相对超买的一个信号。价格走势我们可以把这个4号 K 线，它目前走一个6转是吧？4号 K 线低点是防守，如果跌破4的低点，正常我们会认为它会回调这个飘带，它突破了龙门线1根2根之后也有所跌落所以当前这里我们是认为是一个高区间，或者说不能说是低风险，相对于中高风险的一个区间，再买是偏追涨。所以这里等它回调再去找启动点会更好。如果不给这个机会，你还要再去加仓买入的，那至少要把这个区间给突破，说明龙门线突破继续往上看延伸是一个追涨买点，相对风险性会高一点，但是是有机会的可能性。目前的龙门线是 184.009， 还不是一个很有效的突破。周线它其实还是一个黄色飘带，只是周线飘带在走收敛所以有机会是一个往上突破飘带回踩转紫色带的一个前奏但当前还算比较早，还没有完全那种雏形。下一个会比较好一点是 Circle 其实已经是完全站到了龙门线之上，而后2根 K 线后并没有出现衰竭明显的动作是吧？没有像 Coin 那样有一个明显大阴线，它呢是晕线，但是目前没上破，所以也是同样的逻辑，你不等它回调的话，你想要去追涨买入，那至少要等待这个晕线是被突破的，目前是还没有突破，所以当下这里呢是一个龙门线附近的一个徘徊，它的一个龙门线是在 85.469，它如果要等飘带的话，飘带上沿是 78.074。下面再看到礼来在走一个新高之后快速的回落了，这个落的一个力度比较强，所以这里要看一下它会不会再给到一个之前这种回调突破的一个买点。目前又回调了，那么这里跌破了1根，正常如果它是一个相对温和的跌破，或不是一个真正趋势改变的话，它第2根就会有止跌，然后去寻找这里再次的一个回调买点，那么可以这么去看。当然它这里如果跌破2根还不止跌，那其实后面的趋势就容易转为黄色飘带，反弹就容易是一个压力。所以目前这个飘带的一个下沿支撑是 1218.738， 所以希望它能够去守得住。当然目前这个飘带下沿它的支撑是 1192.401， 所以希望它能够支撑守得住，不要有效跌破，有效跌破就可能依旧要走龙门线的一个回调，那的话可能就要到 1058.912。下一只个股我们来看到 AMD 的趋势依旧一般，它还是空方占优，日线上是空方占优，周线上的话其实还是一个我们说的支撑在支撑的地方，但是它保持一个晕线盘整在震荡，所以它不能说很有效的一个止跌，多方力量不强，只能说周线有支撑，但是它的资金力度不算很强势，而前方呢有一个日线的缺口，所以这种情况下呢往上反它这里会有一个压力，再加上黄色飘带，所以它的一个做多环境不算很好当下呢只能说先观察一下有没有机会在后续走强，再看飘带转紫色后的一个买点。下一个个股呢来看到英特尔保持蓝 K 保持第7转，左低没破之前我们依旧是寻找机会为主，如果今天能够蓝 K 消失反包，可以做一笔短线的看涨，看涨点第一个压力是飘带，第2个是缺口，左低不破先看个反弹吧，反弹力度强的话再往后延续看右侧的买点，目前这里如果出现买点是左侧的，因为它跌破了飘带，然后飘带的一个压力是 94.948 94 95附近，然后缺口的话它的上沿是 105.97， 差不多是短线看这2个空间，它这里跌得有点深了，把之前的缺口跌破了，所以趋势变得不太好看，本来是比较看好的，但是这次回调太深了，没有走出特别强劲的一种砍跌的状况。APP 的话就依旧保持下跌，所以 APP 很多同学之前是想抄底，但它并没有产生那种特别好的一个动作，最近才刚开始出现有一个
白 K 的突破，但它依旧是一个黄色飘带，并且离得比较近，所以它呢可能空间上看不了太远，至少初步空间看不了太远。所以买点有吗？有，但是买入之后呢，你的止损要放好，而后这不是一个很好的做多标的，因为趋势上它是一个下跌空间还在延续的，所以只是说理论上有买点，但是如果你要做好的话，我们是比较不建议去专门挑这种股票去做抄底的，因为胜率肯定会比较低一些，不是说很高胜率的买点，因为趋势本身向行，因为趋势本身是下行的。周线的话呢，可以关注周线，可以看到它的周线其实目前是一个蓝色 K 线，而后它有一个第7转 K 线，是吧？像曾经之前这个低点的反弹，其实它就是9转之后出现的止跌，目前没有9转，差2周啊，你可以关注这个信号。在龙门线附近接近9转，如果能够有一个蓝 K 消失反包，哪怕没有9转，它其实也有一定的反弹空间，那个时候再看会更好，而不是因为单纯的日线有一个买点去买啊，所以这是我们要去注意的一个周期上的一个问题。现在大周期在等一个低点信号，然后是 SOXL， 它呢是龙门线比较靠近，飘带比较收敛，所以它是走了一个收缩的一个状况。这种状态下一定要有一个强烈的看涨阳线产生，我们去做它的回调，这是一个相对比较不错的一个模型。现在呢它是收敛，但是它没有反馈出蓝 K 的反爆。那有同学说阿哲这个盘后大涨，我如果再买就买不及了，当然这是因为财报有一些影响。如果是日常你看到这种状况给到买点其实比较好参与的，现在的话呢只能说等它涨上来之后寻找子弹的买点是可以的。而如果你要去追，那你要知道你的追涨是有风险的，是容易追到一些缺口回补之后可能回落的一个高点上，但是状况还是这个状况，回调收敛，而后启动选择向上，再找回调买点是 OK 没问题的。飘带的支撑目前是有效，117.87是龙门线，飘带大概率是能够涨上，后面转子带我们再跟踪也行。接下来呢，看到是 Meta 是我们最近盘前时也有去专门标重点去看的，因为它呢是属于一个左侧，其实有可能是一个底部区间，然后价格上也多次有反馈，是吧？最近是没有创新低，然后蓝 K 基本都有不错的一个多方能量，所以这种蓝 K 之后涨势很特别。就之前我们说蓝 K 如果趋势不好时，它其实不应该有这么强力的上涨的，但它最近几次都有。包括这一次我们提醒买点之后，它其实也还不错，所以这说明这个多方是有点不太对劲。正常这不是一个空方强势行情下应该有的，它这一次也是个震荡。如果是震荡的话，它是不是也很容易又来到这附近？所以它是有一定区间、有一定空间的。所以你至少左侧这里去买，有一定反弹空间。然后右侧的话，一不小心是吧，你可能会把握到一个我们说左侧的大的底部，右侧可以寻找我们说周线回踩这个龙门线之后往上往下再去寻找这种右侧的一个买点，当然是周线的。如果日线的右侧呢，就是这个地方继续上涨，然后飘带不要跌破，转为支撑，后续去买入。当然这里有一个假阴线，你也可以直接反包之后去看一个右侧的加速买点，当然这种其实就是偏追涨了。所以目前是左侧买为主，右侧呢可以等飘带的转势，那会偏晚一点，是吧？但是有时候它可能不会有那么好的一个买点，这种地方其实就属于右侧，但它一天完成了就不太好去买进。所以当前的左侧可以先布局啊。接下来我们来看到下一个是 RQB 有一个9转中的7转，然后又是蓝 K， 又是一个10日星加我们说钱袋子加钻石，它有比较多的底部信号，只是说9转还差2根而已，跟这个英特尔有点类似，但整体来讲呢，它可能飘带会比英特尔宽一些。它是一波反弹到龙门线没有突破，而后往下回落，但是它整体结构来讲是不错的。它的一个有大阳线有缺口，而后回踩时呢，它其实没有什么大阴线。这里如果能够有反包，那么有钻石有飘带，其实我们说可以再看一下它对于龙门线的继续的去冲击啊。这一个冲击如果依旧不行，那就是做反弹。那就小心它还会继续往下，够强能够突破站上，那其实就有机会走出这种更大的一个扩张，飘的一个上涨。龙门线目前的一个压力呢是在 84.127， 然后底下的飘带是74、75左右。接下来我们来看到台积电的话它会好一些，因为它调的不深，最近它虽然有一个缺口，但其实它整体回调不上深，前面走了9转之后支撑线在这里，支撑线这里没有被跌破，所以它还有一段距离，这里又有反包阳线，所以这个地方本身就有一个买点。因为它是跌到飘带反包阳嘛，我们之前讲过反包阳加这个缺口回补时就是一个买点，这是我们上期的一个观点。然后又有9转支撑，所以这里是一个买入的一个信号，它是可以作为一个买点的。
那么方向来讲，就是往上去突破之前9涨的高点。那么依旧看趋势，可能飘带会延续，因为它的周线上一直很稳定的一个上行，稳定的9涨，所以我们依旧认为它这里还有一个至少短波段继续往上冲，止损呢可以放在前面的这个支撑线 398.8， 当然这里可能会宽一点，你也可以放在前面的底分型405附近。下面来看到皮尔 TR 的话，我们会看到它是一个震荡而后到飘带，所以加速震荡到飘带依旧属于强势这种范围，所以这个地方属于我们说的中期或者说震荡中枢的一个买入点，依旧认为它还会往上推动，只是它的回调没有以单边为主，而是震荡为主所以市场最近在走一个相对单边的回调，它呢是走震荡，我们认为它还是不错的，所以依旧呢可以往上去看。周线上就是一个黄色 K 线，我们认为它还会往上去推动，是因为周线是黄 K 所以从周线中期的角度来讲，这个地方是不建议去加太多仓位的，所以我们是认为这里是一个短线的机会，而不是一个大的行情机会。周线还是有一个回调的需要所以以短线为主。下面呢，我们来看到美光的话，其实就还是我们之前的一个买入点，而后你考虑加仓的问题。之前这里其实我们说过是一个买点，买入之后呢，你的防守位就是前面的缺口没有跌破，所以这个仓位是还可以持有的。然后最近呢，我们希望它有一个加仓点是把这个缺口回补掉吞掉，但是没有，所以就还是只有这一笔仓位，可惜了。那看一下今天如果有一个饱和阳线突破，甚至是把之前高点突破，那其实是作为2次加仓是可以的。当时这根 K 线它是一个接近关头阴，差一点点，但它被反包的话可以算是一个压力突破，那么可以作为一个再次的加仓，成本跟这里是差不多的。周线上其实还没有问题，周线上美光还是挺好看的，价格呢突破了左边高点，然后2次回踩，然后它这里是一个运线上破回踩，依旧我们可以看飘带的一个上行，所以美光也还是 OK 的。再看到下一个是亚马逊的话，它是一个紫色飘带蓝 K 消失的一个买点，买入之后呢，我们说防守位放到它的底下还没有跌破，所以这是第一次买入。这个反包阳你可以做2次买入，当然这个反包阳呢，它是在运线之内，所以你也可以等它突破运线之后再去买，所以第2次加仓稳健的可以在这个地方去突破买进。所以当前来讲，它是走了一个提前止跌而后横盘，所以也可以作为一个选择的标的，也是一个2次回踩是吧回调的标的，所以这种就问题不大。我们说属于高概率的回调买入，因为它的周线上其实也是紫色飘带，也是一个回调大阳线，是吧？所以整体我们说还是比较有胜率的这种买入机会，只是它这个最好能够快速站上飘带这飘带在收敛了，不要受它有影响。如果往下跌破蓝 K 低点就要止损。接下来呢，我们来看到下一只是应用光电。应用光电的话，它这个结构也是来到了龙门线这里，它的话呢也是一个蓝色 K 线，而后出现了消失。那么这里如果有反包和缺口填补，其实是作为一个买点，但这个买点没有像等等我们所讲的 LITE 可能那么漂亮。这个的话呢，它其实还没有构成我们之前所讲的要的反包买入，它没有反包买入。只是说位置可以周线的位置什么的其实都 OK， 就是这个回调买点没有给到特别好的一个买入机会，只能说左侧才能买得到。而像 LITE 呢就不一样了，我们上次讲到的这个买点它有了，它是不是出现了一个缺口回补了，而后又是反包了，假阳突破了，所以这个地方其实是一个买点，所以买入之后其实短线快速的是往左高去冲的，这就是一个上涨突破飘带，而后回调1次回调2次是吧？这里它其实是构成了一个买入，那么昨天这里是继续的上冲，那今天呢可能就继续往左高去突破所以这里是我们今天所讲的一个飘带附近反包买入。像之前这里的反包买点就不太好买，因为它是跳空缺口，直接就太高了，防守位不太好设。这一根就还好一点是吧？它没有说特别脱离我们的一个低点所以这种就还行。它的周线呢其实也是站上了飘带，并且可能比 AOI 周线还好一点，因为它是一个紫色飘带是吧？突破站上再次止跌，所以本周最好收住，所以这是我们所讲的 LITE。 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来看到下一只股票是 NBIS 的一个价格走势，我们会看到它其实昨天是没有出现反包买入的，但是它在6号 K 线的时候它有，所以这里跟这个 LITE 是一样的，这里有一个缺口，然后它是一个10日新，那么第2天是一个反包阳线，所以这里是回调之后的1次买点是吧？是不是很标准的上涨回调没破飘带，然后反包阳出现止跌，所以这里是个买点，把低点前面设一个止损。那么后续往上看，第一个是缺口看压力如何，
而后再往上就是前高的突破啊，所以这里至少短线波段是可以这么去看一个折形强升，所以它也是 OK 的。周线来讲，它甚至比前面所看的2只标的都好，是吧？因为它的周线的飘带是稳健的，一个相对应的蓝 K 突破回踩飘带，飘带还是稳定的向上。那么以上就是8月27号美股盘前行情快报，希望对你能够有所帮助。更多精彩内容，我们下期再见，拜拜。